总奖金新台币120万元的2022县闽南公鸡带小鸡邀请赛，1月12号在新北市淡水的大屯高尔夫球场展开第二回合较量。北台湾的低温加上寒风，让老师们打起来格外辛苦。首回合领先的钟春兴，在最后关头时被长春名将吕文德超车，不过靠着最后三洞稳住江山，加上吕文德吞下 bogey 失误，中场以2回合148杆一杆之差惊险赢得冠军。而这也是继去年10月之后，钟春兴在长春的第二胜。今仔心情是袂歹啦，今仔心情落手就是讲，照波浪是稳扎稳打吼，因为这天气冷吼，大家去拍球，因为身体状况拢无够偌好啦吼，你大家讲尽量讲减少失误啊。超级长春组带着6杆领先出发的陈志明，虽然只打出75杆，仍是当日最佳成绩，最终以2回合148杆。6杆之差顺利完成4连霸。精彩的县闽南公鸡带小鸡邀请赛完整赛事精华，请锁定博斯高球二台。